现任的新竹市长高虹安涉贪案，昨天台北地院首度传唤高虹安来出庭，检辩攻防将近三个半小时才结束。而观众了解高虹安提出的多点论述，全程以无罪答辩。搭着日系豪华商旅现身，新竹市长高虹安十二号一早赶行程，但听见敏感问题，直接加快脚步。谢谢哦，不好意思，谢谢。有提到说代垫80万的部分，那大概是用在哪些部分？嘴巴闭紧紧，不愿多说半个字。与前一天在北院开庭和检方激辩将近3.5个小时，天壤之别。这场法庭攻防，高虹安和检方数度交锋，提出四大论述替自己无罪辩护。法界人士看来根本硬凹。账本明细里面看得出，买双眼皮贴、买抱枕、卫生用品、洗头，这都不可能是公务用途，所以高虹安讲的完全违反了客观证据。我想不管是这一次的几位助理哦，黄慧文、陈玉凯、陈焕宇、王玉文，我心中都是感谢的。庭外感谢，但高虹安在庭上却积极切割。他提到办公室零用金并非他创立的，而是前行政主任小兔提议后直接沿用前朝制度，账本也并非由他保管审核，似乎打算责推小兔。相关助理的费用或者是加班费，这个不太可能是助理就可以做决定，通常实务上面都经验法则上都是老板做决定，所以高虹安想要把责任推给小兔，其实并不符合经验法则。为了脱罪，高虹安还另外申请传唤男友李中庭作证，但栽了跟斗，警方当庭反对，没必要。李中庭他拿着特助名片，然后他也在某基金会任职，所以他做的事情跟助理跟办公室人做的事情是显然不一样。高虹安涉贪首度开庭，对于犯罪事实全盘否认，但检方也一一回击，究竟有没有贪污，答案还未明朗。毕竟连他抱着的证据纸箱都没开启，一审宣判恐将拖到大选过后。记者综合报道。